你不要按喇叭了，车子坏了，你过不去的。什么问题啊？一点都不能开了吗？我的发动机没机油了，我在等人给我送过来。我这里有机油，我先给你加一点。好了，可以发动了。你这个发动机不行了呀。那怎么办？这么大声音我也不敢开呀。我就是修车的，你导航小阿来修车，把车开到我的修理厂，我可以给你修好。那你要给我便宜点。没有问题。他真的来了。把车开到那个举升机上面去吧。到。好，打正。今天修的这个是柴油发动机，和汽油发动机最大的区别就是它不需要火花塞。在拆电瓶之前，我要先把窗户升起来，因为发动机掉下来之后需要把车推出去。这个电瓶比较重，然后把车顶起来，拆掉下护板，把防冻液放掉，然后再把车放下来拆水箱，轻松拆下一个水箱。现在开始拆排气管。你修车多久了？快3年了吧？那我这个车大修之后油耗会不会低一点啊？肯定会好很多，因为我们拆下来之后会把里面的积碳都清洗掉。但是喷油嘴里面的积碳，我们拆下来也没有办法清洗。那怎么办？喷油嘴有积碳的话会怎么样？如果积碳太多了，可能会造成喷油嘴堵住、喷油嘴泄漏、喷油不准、油耗增加、动力下降，严重的话排气管会冒黑烟。那这个要怎么清洗呢？现在有一种免拆的清洗方式，现在顶起来，把变速箱的一圈螺丝拆掉。现在变速箱的一圈螺丝全部拆掉了，但是我不打算把它拆下来，所以我用一根钢管把它支撑住。现在把机油放掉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这个机油好黑啊，特别脏。现在开始调发动机。机盖有点碍事，把它拆掉。现在把钩子放下来，勾住发动机。变速箱是可以不用拆下来的，轻轻松松就把发动机调出来了。先给它把正时这一块拆掉，大皮带轮拆掉，这里面还藏了一颗螺丝。这个拿掉就可以看到正时了。现在转动曲轴找到记号，记号找到了，过来看一下，曲轴的这个点对到里面这个点，凸轮轴这个洞对到里面那个洞。这个是油泵的，可以不用对。这个是机油泵。轻松拆掉一根皮带。现在把喷油嘴拿掉，它这个喷油嘴肯定很脏，确实很脏，上面都是积碳。先给它放这吧。我的天呐，这里面全是油泥，这么厚。继续拆吧。现在开始拆油底壳。这个是小的油底壳，这个滤网已经快堵死了。这个是大的油底壳，现在开始拆活塞。4根活塞已经拆出来了，现在发动机已经全部打开了。最主要的问题就是里面的积碳太多了，把这个机油滤网堵住了，所以发动机才会发出当当当的异响。现在只需要把发动机清洗干净，然后换上活塞4件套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小阿兰修车应该就是这里吧？嘿，你好，你们老板在哪里？在那个车下面。老板，我给你送玻璃来了。好的，我马上出来。这个
个玻璃怎么这么脏呀？该不会是拆下来的旧玻璃吧？我不知道，我是送货的，你把钱给我吧。价格倒是挺便宜的，帮我抬一下。型号是对的。没问题的话，我就走了。好的，谢谢了，先帮我抬下来一下吧，就放这里吧。把这个上面擦干净，然后打玻璃胶。现在开始打玻璃胶，我打，我再打，开始装玻璃。先用胶带把它固定起来。现在玻璃已经装好了，但是玻璃胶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彻底粘住，所以刚换上去的玻璃最好不要急踩刹车，否则玻璃会飞出去的。小兰，这个玻璃这么脏，要洗吗？当然要洗啦，打点水洗一下。现在开始装雨刮电机，拧上螺丝，开始抹油，装上雨刮连接杆，开始上螺丝。现在开始装雨刮臂。小兰，这个车能开了吗？还没有试过，应该可以了吧？这个玻璃好像擦不干净啊。现在把玻璃水加进去试一下。把玻璃水加满。现在去喷水试一下。不行啊，这个玻璃还是脏兮兮的。你们看，这些白乎乎的都是油膜。可能还有很多人都不知道什么是油膜。比如说这辆车，玻璃外面看起来干干净净的，把雨刮器打开，看起来还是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如果往玻璃上喷点水，问题就出现了。这种白乎乎的就是油膜，越刮越模糊，非常烦人。特别是晚上有灯光照着的时候，就像这种情况。小兰，我不想干了。怎么了？我感觉我不适合修车，修车压力太大了。你是不是遇到什么问题了？就是那个车方向盘打死的时候，后面会发出很大的响声。该检查的我都检查了，实在不知道是哪里坏了。我都感觉我对不起你给我发的工资。好了，没事的。干我们这一行就是要活到老学到老。走，我们一起去试试车。这个车太奇怪了，前面打方向，后面响。把方向盘往左边打死。这个应该就是这个声音吧？对，就是这个声音。现在把方向盘往右边打死。往左打，往右打，后面都有声音。是哪里坏了？你快告诉我。我知道是什么问题了，先回修理厂吧。回修理厂你就知道了。你到车上去，我把车顶起来。踩油门。这样测试的话没有声音。现在用螺丝刀把手刹刹住，踩油门。现在声音出来了，响声就是从这里面发出来的。需要把车放低一点吗？不用，这才多高。去把工具拿过来拆传动轴。好，今天预计可以赚个大几百。把车再顶高一点。现在先拆传动轴。不行，传动轴在跟着转。现在只能爬到车上去，把手刹拉起来。现在不会跟着转了。终于把传动轴拆下来了。这个一共有4颗螺丝，上面有2颗螺丝比较难拆，把后条拆掉的话会方便一点。小兰，你快点出来一下。怎么啦？我不是让你给我的车换雨刮器吗？你怎么没有换呢？我换了的呀。换了怎么还刮不干净？你自己过来看一下。雨刮片我真的换了的。哦，确实是。你说的应该是这个吧？这种白乎乎的，这个就是油膜。车子玻璃每隔一段时间就会产生油膜，这个你不用担心。我现在抓紧时间把它拆下来，看看到底是哪里坏了。还有2颗减震器的螺丝拆掉就可以放下来了。现在慢慢把它放低一点。现在要方便一点点了。
拿个油盆接着，有可能会漏油。已经开始滴油了，终于拆下来了。现在我就把它打开看一下，到底是哪里坏了。这是一个电磁离合器，现在打不开了。这个是可以以旧换新的，如果把它切掉的话，就不能以旧换新了。反正可以很肯定的就是它坏了，因为这也算得上是这一款福特车的通病。新的我已经买过来了，外观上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。现在我就把它装上去，然后就可以收钱了。忘记打胶了，还好没有装上去。都装好了，现在测试一下还有没有声音。让小雕师傅爬上去踩油门。踩油门。再踩油门。现在不响了，声音也没有了。前面有一个人在向我招手，问问他有什么事儿。你好，怎么啦？你去哪里啊？可不可以带我去街上？那个车是和你一起的吗？是的，他的车坏了。你朋友的车坏了，你不应该帮帮他吗？我也不会修车，我怎么帮啊？我会修车，我去看看吧。大叔你好，你的车哪里坏了？我的车好像变速箱坏了，一档挂不进。要不我给你检查一下吧，我是修车的。那你跟我看一下，我在这里搞了好久也搞不好。我先给你试一下，先踩离合器，挂一档，确实挂不进。大叔，你这个确实是变速箱坏了，我可以帮你修好，但是需要3天的时间。3天时间太久了，直接换一个总成会不会快一点？也可以，换总成的话，今天就可以换好。那你赶紧给我换一个嘛。小姑娘，你不走了吗？我不走了，我要修车，你再重新来一个车吧。你不走了，早点说啊。现在拆这颗大螺帽，把方向往左边打死，插入螺丝刀。变速箱已经买到了，等会儿小雕师傅会把它送过来。现在拆另外一边，有点紧啊。让我来试一下。这个螺丝确实有点紧。你有没有带水？我想喝水。我车里面有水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可以喝吗？那个不能喝，那个是空气清新剂。像我这个车可以用吗？当然可以，车里面、家里面都可以用。那给我1瓶嘛，我经常在车里吃东西，现在车里面味道重得很。那你拿过来吧，我教你怎么使用。如果是家里面使用的话，就直接按下去就可以了。如果是车里面使用的话，就需要启动发动机。打开空调，内循环打开，把风扇开到最大，然后把这个开关按下去，把它放在副驾驶下面。像这样，空调内部的异味也可以去除。把门关上，先让它闷一会儿。你赶紧给我修车吧。现在半轴还不能拔出来，因为拔出来会漏油，所以先要给它把齿轮油放掉。这个齿轮油好脏啊，里面有很多铁粉，这个油要把它拿回去放好。现在就可以把半轴拿出来了，轻松拆掉一根半轴，然后把最下面的一个机脚拆掉。现在开始拆上面。给我吧。谢谢。大叔看我一个人太累了，他也想帮帮我。然后把变速箱1圈螺丝拆掉。用这个工具把发动机吊起来，吊起来之后就可以拆变速箱支架了。最后一个机脚拆掉就可以抬变速箱了。把面包车开过来，因为我的面包车上面装了一个吊机。看一下位置行不行？还可以，刚刚好。把开关打开，把吊机放出来。
把钩子放下来。这根绳子是套住变速箱的，把钩子升起来，轻轻松松，变速箱就出来了。这还挺方便的。你们看，变速箱已经出来了。现在把变速箱拉出来，新的变速箱已经在路上了，马上就能到。测试一下档位，一档确实是挂不进，新的变速箱已经拿过来了。这个确实是新的。那肯定了，装的时候还是用这根绳子把它吊上去。现在有2个人装起来快了很多。好，升，往上升，可以了，进去了。现在把变速箱一圈螺丝扭紧。面包车可以开走了。现在开始装半轴。现在给它加齿轮油。这个齿轮油要加满出来为止。好了。早上还是挺热的，现在越来越冷了。搞快点，要下雨了。马上就好了。还差最后一步安装电瓶。大叔，下雨了，你赶紧去试一下车。好的，我去试一下。哇，车上好香啊！大叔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现在每一个档位都好挂了。那个钱能不能少一点？这个旧的变速箱就给你了。可以的，没问题。前面有一个人在向我招手，问问他有什么事儿。你好，怎么啦？你去哪里啊？可可带我去街上。那个车是和你一起的吗？是的，他的车坏了。你朋友的车坏了，你不应该帮帮他吗？我也不会修车，我怎么帮啊？我会修车，我去看看。大叔你好，你的车哪里坏了？我的车好像变速箱坏了，一档挂不进。要不我给你检查一下吧，我是修车的。那你跟我看一下，我在这里搞了好久也搞不好。我先给你试一下。先踩离合器，挂1档，确实挂不进。大叔，你这个确实是变速箱坏了，我可以帮你修好，但是需要3天的时间。3天时间太久了，直接换一个总成会不会要快一点？可以，换总成的话，今天就可以换好。那你赶紧给我换一个嘛。小姑娘，你不走了吗？我不走了，我要修车。你不走了，早点说啊。现在拆这颗大螺帽，把方向打死，插入螺丝刀，开始拆螺丝。现在拆另外一边。哎呀，太紧了。让我来试一下。这个螺丝确实有点紧。哥，来一起帮个忙。你有没有带水？我想喝水。我车里面有水。继续拆。拆螺丝。继续拆螺丝。现在半轴还不能拔出来，因为拔出来会漏油，所以先要给它把齿轮油放掉。这个油要把它拿回去放好，现在就可以把半轴拿出来了。轻松拆掉一根半轴。成功拆下电瓶，拆下空气滤芯，拆中冷器，然后把变速箱一圈螺丝拆掉，装上平衡架。变速箱买到了吗？买到了，我同事马上送过来。最后一个机脚拆掉就可以抬变速箱了。看一下位置行不行？还可以，刚刚好。
开关关掉，把钩子放下来。这根绳子是套住变速箱的，把钩子升起来。你们看，变速箱已经出来了。现在把绳子取掉。现在把变速箱拉出来。新的变速箱已经在路上了，马上就能到。测试一下档位。一档确实是挂不进，新的变速箱已经拿过来了。这个确实是新的。那肯定啦。这个不能退货吗？可以退的，它这上面写的是不加油使用的话是不能退的。可以装了，装的时候还是用这根绳子把它吊上去。升吧。可以了，进去了。现在把变速箱一圈螺丝扭紧。现在开始装半轴。继续拧螺丝。现在给它加齿轮油。开始加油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放中冷气。轮胎太难装了。搞快点，要下雨了。马上就好了。重新装上电瓶。大叔，下雨了，你赶紧去试一下车。好的，我去试一下。哇，车上好香啊！挂档很顺利。大叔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那个钱能不能少一点？这个旧的变速箱就给你了。可以的，没问题。